警察哎、欸，但是警察很帅。抓我！抓我！逮捕我！逮捕我！我操！这俩妹妹属性大爆发是吧？这不听这个口音哎，有点上弯弯那里的。用他们话来讲，降低真的母汤。不要！喜欢哥哥还是弟弟啊？我喜欢皮肤黑的男生。那你喜欢姐姐还是妹妹？在广东拍吗？姐姐吧。为什么？因为姐姐花样多吗？我喜欢被人宠着。那不是你的东西吗？啊？怎么掉那了？我来。小别子长得真怪物啊！干嘛？不是，就捡个东西，你可以再加这么多戏，至于吗？哎，观众朋友们，我真的好奇，这种视频，请问它的受众到底是什么？掉那儿了，我来。到底是谁爱看这种视频？好像就只有啊老三、年白还有我这种 UP 主才会。搞清楚你的状况啊！我就跪下，踹一马。那不是你随便做的，我跟你说。请你下来，不要妨碍我正常执法，可以吗？我很喜欢这个车而已，你不要误会啊！我对你没有想法。啊、请你立马下车、啊！我第三次警告你，废话，不然我使用强制警戒。你住哪里啊？那把怎么着？好家伙！跪下，怎么了嘛？你不要怎么了嘛？哎呦，我还在跟你撒娇呢！啊？咋了嘛？请你立马下车！这就是小仙女现实中吗？拍照的人还在笑，拍照的人，这种属于是影响到现实生活了。之前那两位追我，好歹还没有妨碍警察叔叔的工作。这种被互联网影响大脑的人，网上可能有人宠着你，但现实中警察叔叔绝对不会惯着你。正能量，正能量。哦一啊哦，哦一啊哦啊，哦一啊哦啊。不是说白了你有啥实力啊？能不能跟我出大三呀、啊，宝宝？你个魔怔，你直接给你碰碰两，你什么意思啊？离开。这是连小学生都看不下去了呀！啊，毕竟成年人被互联网影响现实的还是少数。但说那小孩子真的太容易被影响了。小孩子他会模仿，他看到的是，真的在我身边有太多这种情况啊。对了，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小仓在现实生活中是做什么职业啊？知道了，观众现在就可以在弹幕上打出来。没错，主业是在岗生物课实习老师，然后副业是啊卖杯子的。其实大家作为我的观众，我也不想再隐瞒了，因为我从高中就是6年前就开始入社，我真的很庆幸啊，如今能够专业对考。给大家看一下他这个包装啊，听说他们家这个真的很有名啊，有没有知道的观众？是这样子的，你在置顶评论区啊，就可以领到他们给老师我开了一个专属的券，大家作为我的啊观众也好，还是学生也好，可以通过我这个渠道去他们那里买，是可以更便捷、更放心的，然后是比市面上便宜20到40块的啊。包括这个油啊，快用完了，原价是48的，现在呢，只要你买完杯子跟客服报一下我的名字，直接免费送，而且是三个配件里3选1。记住啊，有任何博主说啊他们家是最好的，那都是假的。因为作为6年的老玩家，我的经验告诉我，只有适合自己的才是最好的。因为即使苍老师我觉得推荐好用的，那也不一定适合你。所以呢，我就挨个测试了一遍，并且呢把测评放在了我的置顶评论的楼中楼里，真的很用心在写。我只能说什么都不了解，然后随便看到别人啊推荐的你就瞎买，那纯粹就是浪费钱，最后还摧残了自己的身材，真的是得不偿失了。我真的很用心的在给你解释这件事情，你能不能感受到？眼熟啊，好家伙，老大，这是科技吧？等一下，这不是那个冈本十八岁吗？然后看他这个打扮，好像是在 cos 哪个角色。还好他不玩原神啊，不会蹭原神的乳，不然我真的会很愤怒啊！等一下，这啥 ？Hello， 二哥，这。啊！我操！我自己头皮发麻，这是在 cos 小姨啊！拜托，这假毛！哎，算了，我今天真的不想吐槽他了。Hey cousin, could you take a photo of me? Oh, sure. 化了妆吗 ？If that's broken, you're dead. 苹果。It is broken. 哎？
哎，动作怎么这么娴熟？汤老师作为一个新手司机是挨冻到啊！我是日本人，我超想谈一个中国的男朋友，今年18，刚成年。我们日本女生没有彩礼的，口音不像恋爱吗？口音从来没有谈过，我很期待跟一个中国男生谈一段甜甜的恋爱。中国男生怎么追到日本女生？一杯奶茶就可以。会很期待初吻吗？非常期待，初吻是甜甜的。如果男朋友说你怎么办？日本男生就非常大男子主义，我还挺喜欢男生雄吻的。妹妹喜欢男生。还有这种癖好啊，他怎么强势你？命令我做各种家务。你最擅长什么运动呢？那就是瑜伽啦，因为我的柔韧性很好。会什么高难度的动作吗？比如说一字马。就是我现在能够理解了，为啥完蛋了我被美女包围了这种游戏它能够卖爆，这简直就科幻片。不过啊，剧情啊有一说一，我觉得这个游戏还不如你去看一些别的纯爱的动漫作品，包括宫八。这也是为啥很多宅男被人诟病，但是依旧我行我素的一个原因。真的，你现在就可以把你最喜欢的番剧名打在公屏上，可以分享给我和我的学生。啊，算了，我还是不敢在教室放。